我们暂时主战场换到了喜马拉雅听书平台，同名账号"中华道统文化传承"。当然了，老粉丝也不要着急，我们也会日常正常这样播，所以我才站在这儿，要不然在内屋了。但是有一些作品就同步不过来了，比如说那边我们会找一些兼职，配音呢，有声剧。多人的演绎啊，制作，包括单人的。话说，合久必分，分必合，这回说到，也都有。社科类的、历史类的，各种。周打卡，每天发的这个视频内容啊，也会由天地玄黄暂时回到了。我们人之所以为人，生活中息息相关，人所追求、需求的更多这种，要不然你不会投生到人了吗？你就在乎这些七情六欲吗？所以还是回来。那当然，玄学的内容也会穿插，道理必然也在其中。今天。那就先说说郭峰潮终于来了。那这句话是他刚来吗？空穴来风，以前有个词，原本的意思是你有这个穴，风才会进得来，才会招来风。但是不是无缘无故的，所谓的无中生有，完全的是没有。你玄学就是在细枝末节处，只不过人看不见，它比较微妙。科学目前还仪器技术达不到，所以早先，比如说我在上大学的时候，已经将近20年了。那个时候校园就有一些。汉服社团，那一下学，有的时候上课都有穿的，比较自由的。当到了社会，也有汉服社团，但是就少了。那毕竟还是非主流，在一些大的城市、大的学校就有。学生的心还是比较纯的，会多一点。那到社会虽然少，反而是更靓丽了。你会看到他们穿的这个衣服，真的像飘飘欲仙仙女一样，男士也一样好啊。谁告诉你就一定得穿黑白灰？那都是外国六根西方学来的。什么场合，什么衣服都有。真的很漂亮。我们汉服、汉族、汉字，我们就是汉族人的，就从汉朝开始，大概那个时候，以那个标准为主，后代在那个基础上改良，符合时代审美、生活方便，那各方面，那根本就是这个。除了汉服之外，古风的音乐你会发现这些年好听的非常多。那年轻人都关注这些，他生活温饱不是问题了，又会追求心灵本在的一些东西。那随着衣服，衣服是最早的呀，一个视觉。但是它很重要。自古皇帝，当朝开国皇帝第一件事，改正说衣服是，先改正说就观天下，制定立法，然后用在人世间万事万物，天人感应，然后就衣服。然后古乐、礼乐它是可以治国的，音乐不是像现在的靡靡之音，好的音乐它可以治疗，甚至身体的、心灵的，让人更懂。